今天来到国王湖，从那个奥地利过来德国这边的国王湖，然后车程才好像不到半小时就到了。然后今天下雨，给大家看一下国王湖。今天有点阴雨，然后待会呢，我们要从这边搭船出去游湖。哇，虽然下雨，但还是很漂亮哎！你看这里还有小鸭鸭，期待待会搭船。我们现在出航了，他说游船总共20分钟左右。哇，船上好多人。他刚刚就是吹那个喇叭，然后叫我们去听那个山林间的回音，很疗愈，有一种洗涤心灵的感觉。我们现在下船了，那是刚刚的船，然后这里我觉得比刚刚码头出发的时候漂亮哎，主要是这个景，天哪，我好喜欢哦！感觉那栋建筑物就很好吃，巧克力布朗尼的感觉，还有巧克力球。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大草皮，这对岸真的太漂亮了，好想有坐船出来。坐船的话，一个人是30欧，就是快1000块台币。这里有鸭子在睡觉，它们都在这里睡觉。导游说，国王湖这边因为以前有国王，他觉得这里非常漂亮，然后就下令要保护这边的环境，所以啊，这边就是附近已经很久很久以前就没有再排放一些废水了，所以这个水非常的清澈。据说当地人说这边的水可以直接喝，那我觉得这太夸张了，谁敢喝？这是湖欸。在这边看湖好棒哦，就是今天天气冷了点啊。现在在回程的船上，然后外面呢有一个瀑布哎，我看到吗？那瀑布这样流下来。我们刚刚从渡船头走出来了，然后现在自由活动时间。我发现这边有很多这种手工艺品店，就是很多木雕啊，然后编织的东西啊。我看到太多了，我现在真不晓得要买什么。我刚刚看到一个很可爱的东西，超级可爱，我有点不晓得它是拿来干嘛，但是我很想买回家。这是鸟笼吗？比如说挂在阳台，然后小鸟会进来住之类的，好可爱！这是松果呀，喜欢。我刚刚绕了一圈，最喜欢就是这个。我有看到一个东西，你们知道吗？那个土拨鼠的声音就是啊，然后你们知道这一罐一罐的就是土拨鼠的油，就是类似那种绵羊油这种东西吗？我没有看过用土拨鼠做的，我的天哪！这个是我今天的午餐，刚点了一个汉堡，然后在想怎么他来的时候，你看他插了一只刀子在这里。我知道这是那个时钟剑的概念，切开它了。哦，我的天！这个一份是600-700块台币，所以一半的话就是300多块台币。其实它料蛮多的，味道还不错啊，这好厚，肉好厚。我们现在要前往捷克了，从德国坐4个小时的车，然后要去捷克喽，布拉格。
今天来到了布拉格的城堡区，我刚刚看到，哇，他们的这城堡好像霍格华兹哦。这边以前是城堡，然后现在呢是总统办公的地方。这个蔡依林的许愿池下少女就是这个许愿池。我们现在来到城堡内部了，哇，真的很壮观呢！总统在这里办公。这个他说旁边有2个这种壮丁强者的概念，我现在走进来看，哇，真的好高大，很雄伟壮观呢，好像比哈利波特他们的那个堡还要大。我们现在进来了，看到这个彩绘玻璃超级漂亮，这里面每一个玻璃彩绘设计都不一样。好美哦！来到这个很多门的地方，然后导游说这个是告解室。为什么这么多间啊？全部连在一起啊？这样他们不会听到隔壁在讲什么吗？就是每个告解的人都知道隔壁的人他就是做了什么坏事，然后需要告解这样子，直接听到旁边的烦恼。哇！我第一次看到有人把这个市景就是地图，直接把它用木头刻成这种浮雕的感觉，好酷哦！那这个光影这样下来，这整个城市变得非常立体。这个布拉格小镇，这个看起来是主教，然后旁边有这个木柜，好像大家都是来看这个。最主要，这里有3个。你们看到那个中间那个小天使旁边有一个很像盾牌的东西，然后中间有一个红红的，那个导游说它是心脏，它就是永远不说出别人秘密的那个舌头。哦，背景有演奏声了，搭配这个景更有感觉。星巴克，应该说我走过这么多国家，然后觉得目前这个最漂亮。我上次说最漂亮的好像是在普吉岛，可能之后去更多国家会发现更多不一样特色的建筑的星巴克。这张票呢，大概台币600多块，然后它除了可以参观刚刚的教堂，就是还可以参观这个黄金巷，就是一个很像童话的小巷子。然后里面有一些纪念品店，这一间店是书签店，说这个很有名，很多人来这边都会来买这个书签。然后书签用的方式就像下面这个图是一个绳子，然后两边挂的吊饰的东西，或者250克朗，或者刷卡欧元。城堡呢就会有刑场，然后这个是那个刑场的地方。他把自己的同伴关进去，把同伴当囚犯，这个恶趣味。然后后面可以看到一个骷髅，然后那个是刑具，有点可怕。那骷髅是真的吗？我现在走下来了，这边是一些刑具，这怎么感觉动漫里面看过啊？不知道为什么有种压迫感。在这边看到这些东西，实在是有点害怕。他还打绿色的光干嘛？我要走了。我听说过有些人就是来过这种古堡以后就卡音，然后回去还要收金这样子。我就觉得刚刚那个地方可能真的进去，我回家就要去收金了，好可怕！就有一种阴气，毛骨悚然，然后觉得那里温度好像特别低。我们来到最有名布拉格的一个景点查理大桥。其实我本来以为查理大桥就像伦敦铁桥那样子，下面是一条河，结果它不是它就是一个大拱门，很像那个城墙城门的感觉。跟你们介绍，这是捷克最有名的一个甜点，它叫做杯子蛋糕。然后杯子蛋糕它这样子串一串，然后就下到了这一个烤炉去烤。那烤完了以后呢，就是这个杯子蛋糕，然后它里面呢，它有原味，但是你也可以去加冰淇淋来吃。有没有
有看到吗？查理大桥旁边有很多的那个雕像，然后啊，我旁边这个我发现，它特别有趣啊，它是笔叶。你看，它是笔叶啦，还是什么火影的术士？反正我是觉得它在笔叶。原来查理大桥真的是一座有河的桥，我误会了。我刚刚在那个小城区，然后以为那个门那一个道路就是查理大桥，然后没想到就是刚刚我往那个反方向走，然后一直走，就会发现它这一座大桥旁边真的有一座很大的、很宽的河。这样望出去，哇，很多船，然后也有很多漂亮的建筑物，那个景色太漂亮了。可是我没有办法用这个镜头跟你们表现我现在有多感动。现在到伏尔塔瓦河上面的船吃午餐，很漂亮。然后右前方那个城堡区是我们刚刚去参观的地方，然后它这边是自助餐，所以我拿了一些肉啊、薯条啊，然后还有这个甜点，马上来吃看看。窗外看出去是查理大桥，导游说晚上它会更漂亮，推荐我们晚上的时候就把它走过来。我现在在布拉格的老城广场，然后在我后面那个好像是泰恩教堂，然后这根柱子呢，应该说这个纪念碑是黑死病的纪念碑，就是他们欧洲很多城市都会有这个黑死病的纪念碑，因为那时候真的死了太多人了。在我后面这个呢是很有名的布拉格的天文钟，这个钟很漂亮，然后它整点的时候会很像我们台北车站大厅里面不是有那个整点出来报时的那个小人偶吗？会动的，然后这边也是有。我觉得这样看就很漂亮了，而是不用等到整点啦，因为跑出来其实也还好。它可以买门票进去，然后你可以咻到最高的地方，你可以去看风景。这个广场好像就是蔡依林的那个布拉格广场那一首歌，她好像就是在这里跳舞的哟。还有伴手礼是这种娃娃，是木偶掉线的小娃娃，但是我不敢买，就是啊，那种木偶娃娃我都很怕买回家，然后很多人都说会有灵体在上面，就是不好的东西，磁场不好的东西，就说不要乱买回家。我觉得可能是迷信啊，但是我是信啊，不敢买。我发现公园竟然有这个大老鼠它是什么啊？它真的好大只哦，这不知道是什么，是鼹鼠吗？它这还是土拨鼠吗？怎么办？我看不出来，有人知道这是什么吗？哇，超大只的，然后它完全不怕人，就在河的旁边这样子。哦，天哪！我刚刚找到了这一家在查理大桥旁边的餐厅，点了一杯拿铁。这边可以看到查理大桥的景色非常漂亮。这间餐厅跟台湾我觉得价位差不多，养的一杯拿铁啊，可能也是150，然后餐点的话也是大概300-500块，我觉得非常的值得。这个景很棒，就下午坐在这边轻轻松松看个风景，很棒。我看到了一艘超级长的船，这个跟捷运一样长了吧？这个我真的很惊讶，我没有看过这么长的那个观光船。我现在来到捷克布拉格他们的一个叫丽蒂的超市，然后刚买了这个巧克力牛奶冰淇淋，台币大概10块钱左右，超便宜，然后吃起来还不错。再来就是牛奶，这一罐大概台币30多块，这牛奶也很便宜。然后其他的那个生活用品，我觉得跟台湾差不多价钱，捷克这边相较下还算平价。这是在布拉格最后一天，这间好像是乡村风格的一间餐厅，然后我现在点了一个披萨，它是夏威夷口味的。我想说，以为只有台湾人会把那个凤梨放在这个披萨上面，结果没想到在捷克他们也把凤梨放在披萨上。然后我还点了一个奶油培根意大利面，我就要把面煮软一点。等一下培根去哪里了？我看一下啊，有最底下，这碗最底下有几个培根。披萨，
刚刚点了大概不到10分钟，它披萨就上来了，很快。那台湾不是有分薄的跟厚的吗？它是介于之间，我还蛮喜欢它这个披面皮的哦，还蛮好吃的哦。刚刚那个披萨，我觉得很特别的是它的饼皮呀、咬下去会回弹，有点惊讶。我觉得那披萨还不错，大概台币200多块。然后这个面呢，好像也差不多价钱。它面条跟台湾不太一样，有一点点偏硬。我觉得它这个整个面呢，好像没有加什么酱，因为台湾的面吃起来就湿湿的，然后这里的面吃起来干干的。可是它起司味非常的浓，它面条有点像橡皮糖，还行啦，因为我喜欢那个起司味。跟你们说，这件外套啊，是因为我来到这边觉得这边太冷了，因为晚上只有10度左右，然后外套带太薄，所以我刚刚去拉拉买了这一件外套。它很特别的是，我穿起来刚刚好，对不对？可是它上面写的说13、14岁的女生，就是给13、14岁女生穿的 size。其实这件是我在童装找到的，不可思议，我穿童装，13、14岁的女生在欧洲女生就已经发育到像我这样子哦，这么大只了，这么高了，然后手臂你看，手臂刚刚好，我手臂其实算长的。这买到这件蛮开心，因为它还蛮厚的。嗨，大家早安！我现在来到库鲁诺夫的一个制高点，然后导游说这边这样看这个小镇的话特别漂亮。这是今天午餐鸭腿，然后我觉得很奇怪，这个听说这是酸菜，然后旁边这一片一片像面包的呢，就是说什么是他们当地的糕点。我来到巴黎的圣母院，哇，这一栋之前因为火灾重建，然后今年呢才开启。我进来了，我带大家来看一下巴黎圣母院。